月四日，五月的鲜花文艺汇演，传统文化韵味十足。关晓彤身穿的是够星星外套，亮相央视五四晚会。关晓彤作为优秀青年代表，为年轻一代送上青春赠言。展示获得五四奖状的关晓彤，私服解析外套来自乐视狗。在晚上现场表演节目的关晓彤，身穿的是老宝宝的海底寻宝系列衬衫和半裙，搭配的是 Fuyo 帆布鞋，满屏学生气息哦。两套服装均为国产品牌，为支持国货的小彤点个赞喽。私服解析鞋子来自 Fuyo 帆布鞋，关晓彤合着节拍大跳青春洋溢的舞蹈，一首《我们的十八岁》唱出属于他的活力，充满正能量。而他的一双大长腿也十分强劲哦。网友们看到如此充满着朝气的关晓彤，纷纷为他加油打气，留言说青春靓丽，活力满满，就爱我们家彤彤又唱又跳的可爱样子，好青年。